请听歌。黄景瑜月月获得答题权。哇，简单。周杰伦到底对不对呢？正确。我咋不相信这两个人对音乐这么敏感？我江山不保了，我这儿。你把眼镜摘下来，是不是封印了你？嗯，这个东西是不是？哎呀，戴上吧，戴上吧。来，继续听歌。哎，这还算。抢了一遍又抢，你俩违规了，直接浇水。对，腾哥说啥是啥。我也觉得腾哥说得很对。准备好，开始。这是个啥啊？来，让我们继续听歌抢答。腾哥，答题权。哎呀，那个张宇的。张宇的，什么？腾哥，算了吧。张宇，为什么不知道还要摁呢？五。四三二，拿这个把头蒙上，哥就教着。开始惩罚。哎呀，哎呀，哪来的扇子呀？对不起，这个。这个，对不起，这个是他做的，抱歉了，腾哥，我没有想到这个啥不防御，举报，这道具太多了，又输了人品，又输了智商。你们这轮的答题权已经没有了啊！我越挫越勇啊！我为什么没有答？我连这个权利都没有了。你可以，你想临是 OK 的啊。那我可以安全了是吧？对，那 OK。你不是越挫越勇吗？那就是子怡姐这组啊，贾玲花花这组来了哈。接下来请听歌。花花答题权。哎呀，无地自容，无地自容。黑豹乐队。黑豹乐队，无地自容。回答正确。子怡姐，子怡姐。快快的，这个就得跟抓蝈蝈似的。对，刚想出来就抓住就走啊。来玩呢。